来，大家看一下这款乘凌508C 的国民产，现在的价格非常优惠。这个铲片是绿色的，柄是黑色的，这里拧起来，把这个拧上去以后，它这个铲子就可以用了。你要改变风向的时候，把这个拧开，它再拧，它这个是可以改变风向的，再拧上去就好了，都可以单独封下来的。你只需要把这个螺丝拧紧就 OK 了。这个是开刃的，这边也是开刃的，锰钢的材质，现在价格非常优惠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，下方小红车。